美国空军放弃推进高超音速导弹项目，这是一次大溃败，追赶中国还有希望吗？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强少。在中美进行军事科技竞争的大背景下，美国着急忙慌地推进高超音速导弹项目，并且上演了屡败屡战的戏码。中国人这边看热闹也有不短的时间了。当前，美国陆军、空军和海军都在推进高超音速导弹项目。陆军的暗鹰据说要3000万美元一发，海军的项目要5400万美元一发，而且呢，进展都不顺利，更不用说这么贵的导弹，今后用得起用不起。此前，美国军方比较高调测试的是空军的 AGM-183A 项目，但是经过几轮失败之后，这个项目算是凉透了。近日，美国空军负责采购的助理部长安德鲁·亨特表示，空军不再推进由洛克希德·马丁公司主导的 AGM-183A 高超音速导弹项目了。此前一天，美国空军部长肯德尔承认，该项目最新的测试再度失败。众所周知，这个项目在发展的过程中已经出现过多次失败，包括但不限于导弹未脱离挂架等低级技术问题。3月13日进行了 AGM-183A 空射型高超音速导弹的第2次全速飞行测试，然而未能完全成功，而且美军没有从这次测试中得到所需要的数据，也就是说，这次试射完全打了水漂。接下来，美国空军可能会支持由雷神公司推进的 HACM 项目，这是一种吸气式的高超音速巡航导弹，也就是与俄罗斯的锆石导弹相似的一种武器。它的优点呢是个头可以做得小一点，能够由战斗机携带；缺点呢是技术更为复杂。该项目的推进有可能会变得遥遥无期。现在的问题是，美国的高超音速导弹项目为何会进展如此不顺利呢？首先，它证明了美国军工在高超音速导弹项目研制过程中缺少基本的严谨精神。美国是最早研制高超音速导弹的国家之一，按理说，在空气动力学、特殊材料以及动力装置、飞行控制等方面都拥有非常丰富的经验。现在来看，美军在重启高超音速导弹项目之后，并没有按照武器研制的科学规律来推进项目的发展，而是想走短平快的方式解决问题。从 AGM-183A 在测试中无法从轰炸机上脱离这样的低级错误，再到导弹射出去以后无法采集到有效数据，证明研制这个项目的方法更像是在赌运气。那么，你靠运气能够研制出一款技术难度非常复杂的武器系统吗？这样的武器能装备部队吗？能形成战斗力吗？可以说其几率非常小。第二，这次失败证明美国在高超音速导弹的基础研究项目上的投资和技术上都出现了短板，而且问题在短期内难以解决。美军的高超音速导弹项目为何如此不顺？其实早前已经有消息爆出来了，美国需要新建一大批帮助测试高超音速导弹的风洞，因为这些导弹的测试，你要是没有经过吹风，就直接拿到轰炸机上进行测试，失败的概率会非常大，而且呢，也很难找到问题的症结所在。其实，美国的军工企业也知道问题到底出在哪里，那就是他们缺少最基本的试验和测试手段。但问题是，谁来花钱建造高超音速风洞呢？要军工企业来建吗？不好意思，这个投资可能不挣钱，因此对他们而言没有动力。要美国政府来建吗？钱从哪里来？而且现在开建还得花好几年的时间才能够建成，建成了也不见得能马上用，还要进行相关的调试。美国军方等得起吗？中国为了研制高超音速导弹，已经建立了几个全球领先的风洞。这个呢，有兴趣的网友可以自行搜索一下。可以说，这些高超音速的基础风洞，才是我们国家在高超音速导弹领域发展迅速的
基本条件之一。第三 ，AGM-183A 项目的下马，证明了复杂武器系统的研制不大可能弯道超车。美国推进高超音速导弹项目的研制，现在是很着急，但是越急就越容易出错。这从一个侧面证明，美国想在这个领域赶超中俄变得不大现实了。过去很多人对美国军工的效率有迷之自信，现在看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厚积才能薄发。美国军工过去在这方面有一些底子，但是时过境迁，因为技术是在不断发展的。如果想在高超音速导弹项目上吃老本，那么追上中俄可能就想多了。总体而言，美国空军的高超音速导弹项目的下马，可能不是一个项目的失败，而是美国整个军工科研体系弊端的集中体现。美国在该领域目前不大可能会追上中国，反而有可能差距越拉越大。对此呢，美军感到非常焦虑，但是焦虑可不解决问题啊。那么下一步美军会怎么做？他们还有机会追赶中国吗？不妨让我们拭目以待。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